嗨，大家好，我是坦平叔。今天是2025年6月26号。这一期咱们继续胡聊胡适、胡指、胡威还有胡一进老师今天胡指出现了回调。乍一看呢，这个胡适的3天牛市好像宣告暂停宣告牛回头A 股3大指数今日集体下跌，截至收盘，沪指跌0.22%，深成指跌0.48%，创业板指数跌0.66%，北证指数50跌0.91%，3600只个股下跌1600只上涨，就是跌多涨少今天这个又是银行板块再立奇功6月26日，银行股继续走强。据统计，苏州银行、厦门银行、平安银行、江苏银行等33只银行股再次创出年内新高，占全部银行股数量的80%。年内涨幅方面，42只银行股全部上涨。青岛银行年内涨幅超过40%，兴业银行、浦发银行年内涨幅超过30%。中信证券研报认为从 A 股42家上市银行资金面变化来看，2024年机构投资者配置整体回暖，被动基金存续规模大增且持续增配银行股，主动基金持仓银行股稳步提增。这一幕活脱脱的是10年前这些基金抱团取暖买这个茅台一样。说到茅台现在高端白酒就是普通的白酒也在崩盘之中茅台这个散瓶已经跌破1800块一瓶，正朝这个1499这个建议零售价在迈进。我相信很快就会看到茅台还是那个茅台为什么这些基金对吧，这些机构不再看好茅台了呢？是茅台产量提高了吗？关于茅台大家看一个视频。大家看一下我身后的这个巨大的潮玩 IP 是不是很有视觉冲击感？那这里就是泡泡玛特位于上海南京东路的一个全球旗舰店。那最近大家也都知道，泡泡玛特的另一个顶流 IP 拉布布是已经火遍全球，而且现在也是一娃难求那我们现在就进到这家店里去看看，能不能在这里成功捞到一只梦中情娃。拉布布那个3.0还有吗？暂时售罄了顾客，您可以加个我们粉丝群，有到货会在群里面统一通知店里现在没法买是吧？对的，我们现在暂时没有现货了因为之前我们店在那个圆盘的位置有线下售卖过，然后出现过疯抢的现象，所以说不太好维持，所以就改成线上售卖。每次发售大概发多少？每一家店铺的数量不一样，我们店铺的话大概就是600箱左右。下次发售大概会在多久？这个的话我们也不太清楚，因为我们也是根据粉丝群的消息为准的。那刚刚在店里我也是注意到有很多拉布布的粉丝他们也是在找工作人员交流他们也想知道怎么样才能买到一只拉布布。那我们现在就去跟他们聊聊看。因为就是长得好看嘛，一方面也是年轻人都在喜欢，也是一个潮流热点，挺火的。其实我妈很喜欢这个玩偶的。然后确实觉得是挺可爱的，后面出新品的话也确实会关注一下。如果挑到我比较喜欢的款式的话，其实价格什么的都还好。都还好，对，就几百块钱都可以接受的。几百块钱也可以。你自己有买过这个拉布布吗？抢不到呀。我们那里就是现成嘛，我没有这个店，来了我想着给朋友带一个，然后就是来这里看一下吧。这里买得到吗？都是售罄了。不仅官方门店没有现货，一位个人卖家告诉记者，目前二手渠道的拉布布现货同样紧缺。我有，但是9月份才出来的，9月24号好像之前发售的，不是现货都是预售。现在现货很贵的。隐藏款一般要卖多少钱？隐藏款现在的价格是1800吧，反正这个就看运气，抢到就是运气好，抢不到就没有。除了泡泡玛特，新消费3姐妹中的老铺黄金和蜜雪冰城同样受到消费者热捧。对比之下，传统的高端白酒消费如今却面临价格下探、库存积压、销量下滑等困境。这样一些临街商铺此前都是高端白酒的销售网点，那现在我们看到都是闭店转让的一个状态。那这样一些销售渠道的退场呢，或许也是目前白酒消费低迷的一个缩影。现在这一瓶就是2300，2350的，以前3000多了，去年还是我们进价2730，现在进价多少？现在进价我们进价2270有，2225有，2000也有，跟你说实话。今年价格降过吗？降，现在价格已经很低了，比高点现在降了多少？前面是1100，1099，我给你才980。上海白酒价格为什么能这么低呢？他们都门面关了，你不是就看懂了吗？以前这些抢着租的，现在谁能撑得住啊？
随着高端白酒市场遇冷，二手市场也正在经历行业寒冬。记者在上海一家回收门店了解到，目前高端白酒的回收价格持续下探，交易量也在急剧萎缩。您这种店一个月营业额能有多少？营业额30万左右吧。高的时候30多万。那现在呢？现在3万块钱，没生意啊，租房子每天都贵。您这边是卖的多还是回收的多？卖也卖不动，收也收不动。行情一直跌，谁卖你也不会卖，对不对？现在就是卡在这里，没生意，有人转我就直接转掉。一边是新消费品牌强势破圈，他们的热度是否可持续呢？一边是以高端白酒为代表的传统消费陷入低迷，他们又该如何做才能重振辉煌呢？这个第一财经啊，他做了一个报道，说当前消费市场正在经历剧烈洗牌，以泡泡玛特为首的诸多新消费品牌已经成为全民话题。对比之下，以高端白酒为代表的传统消费品牌市场热度急转直下。第一财经记者实地探访了上海的泡泡玛特高端白酒销售等多家门店。泡泡玛特推出的拉布布系列在线下门店仍然一瓦难求，一些隐藏款价格甚至高达3000元。而作为昔日顶流的高端白酒，有门店却陷入交易停滞的困境。大家看这个第一财经的这个视频，实际上这个泡泡玛特也处在崩盘之中这个咱们就不多说了，因为它这个连茅台的稀缺性这个泡泡玛特都做不到因为这个它毕竟叫塑料茅台嘛，还不是真茅台。你看真茅台现在给这个泡泡玛特已经指明了方向，无论是茅台还是拉布布泡泡玛特，它更多的是体现一种叫金融属性但这些国际资本把它当一个这个金融产品在操作，最终一定是一地鸡毛因为脱离了它的基本面，就像那个银行股是一样所以大家一定要看到银行股未来跟茅台是一样。但是你说银行股能扛多长时间，这个就看上面的态度，看那个操纵的那个手，看不见的那个大手。他想延缓，他想让这一切往后延迟。如果不是这只大手在操纵，实际上银行的股的这个泡沫它已经破了。我们再看这个券商中国康文说A 股是一个稀缺市场，定价相比成熟市场高出很多。过去20年有150多家公司涨幅在10倍以上。券商中国康文指出，回顾过去1个世纪，股市就是一个披着股市外衣、年化息票率12%的债券，它比任何其他大类资产都能产生更多回报。但股市的特性是波动性，当股市走势连续疲弱之时，人们往往会忘记股市的长期高收益特征。拿 A 股来说它一开始就是一个稀缺市场，定价相比成熟市场高出很多。尽管如此，过去20年有可比数据的1100家公司，总市值在过去20年间从4.25万亿上涨到26.65万亿元，增幅为5.3倍，年化增幅9.6%。更有150多家公司20年涨幅在10倍以上。这个作为券商中国公然的鼓吹这种对吧不具代表性的，也就是叫幸存者偏差就按这个1100家公司来说吧，他说里面有150家20年涨幅在10倍以上。那券商中国能不能举出例子，谁20年一直持有这150家公司的股票持有不动，对吧？这20家公司这150多家公司是不是大股东都跑了？有的大股东是跑不了，对吧？因为大股东是国资委。这个20年涨幅10倍以上的，那肯定有茅台。但是如果你在茅台高点进入，现在恐怕也已经赔的裤子都没得穿了。我一直拿那个陵园举例子10几年前就20年前吧，我刚进湖市的时候我就在电视上看见过陵园那个时候天天鼓吹茅台，那个时候茅台是30块钱一股，不到20多，应该是2001年的时候。你只要一打开电视机，一打开什么财经频道，你就能看到陵园说他的司机听他说的都买了茅台，他自己买了很多茅台，他买的全是茅台，满仓茅台，而且他看好茅台未来要涨多少倍。当时我肯定是不信我觉得他就是满嘴跑火车胡说八道。但是茅台是20多一股吧，然后我记得他拿那个法国的什么一个做洋酒的对吧公司对比，说人家国外有这样的酒，这个市盈率是多少，市值是多少，每股多少钱，茅台一定会成为这样的公司。你现在回头看看陵园说的是对的没毛病。问题是陵园自己他也不信自己说的，如果按他自己说的如果那个时候他满仓茅台，他不动持有到现在，一有钱就买，他早就超过巴菲特了，对吧？他不至于现在搞个私募在这要死要活的，去年还差点清盘了。
要不是这个去年9月份突然来一波啊，它的是不是差点清盘呢？我说这个故事什么意思呢？就是林园这种啊，就是这个茅台的死硬分子，对吧？从20块钱看多茅台，他也拿不住啊。他在茅台上有没有赚到钱都是个谜呀。你别看他从20多块钱买起，这就和那个炒房子是一个道理啊。有很多房产大 V 啊，不是炒房子吗？1年买一套吗？有钱就买房。你看现在他是从2000几年开始买起，那房子很便宜啊。北京的2环里面的房子才对吧，1万1平米都不到啊。炒到现在他是要跳楼啊？为什么？说远了啊。这个券商中国说对吧，150家公司20年涨幅10倍以上，你把这挑出来有什么意义呢？股票是反人性的 ，A 股是个稀缺市场，不能否认啊。A 股是个稀缺市场，那是对那个骗子对吧？对欺诈善事，对那些做假账的人来说，对吧？这是个天堂。对于这个梦想着啊，七大姑八大姨借点钱啊，或者是把自己一身积蓄拿出来在里面买一只股票，或者买这个每天交易，然后就实现什么财富自由啊，就能不用上班，那简直是个地狱啊，那不是天堂。99%的人恐怕都要赔钱。你看啊，对这些贪污腐败分子，他也是天堂。今天各大媒体都在报道啊，说这个江苏省证监局原局长入股3家 IPO 公司，套现数亿。国家审计署昨日报告披露，江苏证监局原局长林峰入股3家拟上市公司 IPO 之后，套现数亿现金放入他人账户，随用随取。你说说，这个媒体为什么不公布哪3家公司呢？对吧？这就是咱们的特色。我想啊，这要在美的那儿，你这3家公司恐怕也完蛋了，对吧？也要被人扒个底朝天。但是你看，胡适这儿对这3家公司还保密。这个3家公司啊，他 IPO 那个作为江苏证监局的局长入股，这不就是权钱交易吗？这能说是内幕交易吗？不能简单的理解是内幕交易，它应该是权钱交易，也就是他是证监局的局长 ，IPO 之前他能拿到股份，人家凭什么把这股份给他呀？对吧？你要知道啊 ，IPO 之前恐怕是1块钱一股或者2块钱一股，谁愿意把这个利润给他呀？因为我每给他1000万股，那就对应着我要少赚多少钱呢？对吧？这一上市，这个一股就变成20啊，那人家为什么把利润让给他？那他能提供什么？他不就是权利吗？不是权钱交易吗？那这3家上市公司难道不应该出来走2步吗？不应该去查他吗？结果你看啊，这个林峰已经坐牢了，但是这3家公司保护的挺好的，哪3家你也不知道，大概率啊是江苏的上市公司。这个割韭菜割的多爽，对吧？上市之前1块2块一股买入多少，一上市涨个10几倍就抛掉，这韭菜割的。这是江苏证监局局长啊，是监管部门呐，是吧？这是证监会派驻江苏的这个派出机构啊。这还没完啊！大约10天前，江苏省上市公司协会原秘书长张晨在家中自杀。2年前，张因违纪已从江苏证监局离职，转至南京江北新区任一般工作人员。张曾是江苏证监局资深处级干部，在资本市场和上市公司中属于活跃人物。那怎么在家中自杀呢？我一直说啊，这个胡适啊，这么多上市公司，每一家上市公司后面都住着一个神仙。大家想象一下啊，就这个江苏证监局的原局长林峰入股的那3家上市公司，他是不是跟林峰就产生关系了？假设这3家公司活不下去了，他要退市，连年亏损，那他怎么办？他肯定会找这个林峰啊，林峰就得保护他，就得给他开绿灯啊，就得对他睁一只眼闭只眼呐，对吧？因为大家一荣俱荣，一损俱损啊，对吧？你当年 IPO 的时候，你从这儿拿到钱了，退市你不管是吗？这个监管部门啊，年年都有跳楼的，还有交易所，都是跟这个林峰是一样啊，都是在这些上市公司啊上市过程中，还有这个保壳过程中，还有这个重组、这个借壳，他们都权钱交易。然后这有的上市公司啊，因为确实烂，知道吧？没有办法保住，想尽一切办法，他都保不了上市地位，就退市。一旦他退市啊，就会产生很多新的问题，也就比如那小股民，他的维权，他的闹，一闹最后就拔出萝卜带出泥呀。闹大了，那这些上市公司背后的那些神仙啊兜不住了，只好对吧一死了之啊。这个林峰啊为什么落马？估计啊他主要原因还不是入股这3家 IPO 公司，恐怕是其他原因，大家自己可以去查啊，我懒得看。我估计当初抓他恐怕还不是因为这个，对吧？入股3家 IPO 公司啊，那恐怕是因为查别的事情，顺带就撸草打兔子。也就是说，还有多少证监局的局长像林峰一样，但是他们现在是安然无恙，因为还没有查到他们头上。这3家公司 IPO， 如果他一点问题都没有，板上钉钉能过，他有必要让利给这个江苏证监局局长吗？林峰吗？大家想一想。所以每一家上市公司上市得有多少猫腻啊？
今天啊，这个网易财经报道啊，网络安全股叫任子行财务造假，上市13年，亏损6年，造假3年，现公司被 ST 7万股东买单。6月20日晚，任子行发布公告称，公司及相关责任人收到行政处罚事先告知书，公司及3名董事监事还高管1名经办人员被警告，并被处以100万元到500万元不等的罚款。当打开证监会刑事处罚事先告知书时，一条完整的财务造假链条便清晰地展现在眼前。2017年完成收购全资子公司北京亚宏，是整个造假事件的核心所在。你看，所以说啊，我对这个上市公司什么兼并重组就非常抵触，因为这就是造假的这种高发区域啊。一个自己公司不行了，要死了，他收购一个公司，他就好了，对吧？你收购的那个标的啊，如果真好的话，他为什么自己不能上市呢？现在都是注册制。所以这里面都是权钱交易啊，利益输送。你看，2018年北京亚宏中标创新项目，其利用原有管理团队独立运作带来的便利条件，开始安排签订没有商业实质的购销合同，以此构建了一条隐蔽的资金通道。2020年到2022年上半年这段时间，成为了造假行为最为集中的重灾区。在这3年间，该公司虚增营业收入3695万元、4844万元和2693万元，虚增营业收入占当期营收的从 4.2% 攀升至 11%。更为令人震惊的是，利润造假的幅度，2020年虚增利润高达1941万元，竟占到当年利润总额的 86%。财务造假的背后啊，任子行真实的经营状况同样堪忧。自2012年4月登陆资本市场以来，任子行已历经13年风雨，然而其发展之路并非一帆风顺。2016年之后，也就是上市3年之后啊，公司业绩开始出现波动，亏损情况时有发生，特别是近4年，规模净利润持续为负，累计亏损2.4亿元。上市13年的漫漫征途中，有6个年头处于亏损的泥沼中。你说这样的公司当初谁审核的？怎么就让它 IPO 成功了，上市了？十有八九啊，咱是推测啊，那肯定是原始股啊，要送给这些神仙了。如果任子行啊这次保不住壳退市，那些小股民再去维权再去闹，这十有八九后面恐怕又要牵出这个蛀虫啊。进入2025年第1季度，尽管公司营收达到5087万元，同比实现翻倍增长，但亏损额依然高达3733万元。与此同时，公司的现金流状况也十分紧张，经营现金流净额为负的538万元，流动负债5.31亿，相比之下，货币资金仅有2.17亿元，公司资金压力巨大，也就是说，资金链随时断裂，这就是我们的上市公司啊。所以冲这个啊，还有好多人说牛回来了，这个如果要虎市走牛市啊，那你说以后得害多少人呢？有多少人要倾家荡产，也有多少人要跳楼啊？我们再看看是胡一进老师啊，胡一进老师今天又对这个伊朗跪了啊，似乎有点不满意，因为伊朗现在承认啊自己那个核设施啊，损失惨重，是吧？这个不符合胡一进老师的预期啊。胡一进老师认为这个特朗普呢就是去做个秀，怎么可能会把伊朗的这个核设施给摧毁掉呢？伊朗继续啊作为反美的桥头堡，作为反美的阵地主阵地啊，结果伊朗人跪了啊，伊朗人自己承认，所以胡一进老师非常不满意。胡一进老师写了个微博啊，他说啊，太阳从西边出来了，向来嘴很硬的伊朗周3通过外交部发言人公开证实，伊朗核设施在美国的空气中严重受损，并称这是肯定的。正如伊朗之前声称美国地堡炸弹只造成了核设施地面损失的表态转了180度的大弯。老胡觉得伊朗这是学乖了，他在配合特朗普美国空袭大获全胜的说法。胡鑫老师说啊，美国、以色列和伊朗都得胜利啊！伊朗昨天在革命广场狂欢庆祝胜利，美国的胜利怎么能够打折扣？以色列也一样。老胡看到有人讽刺说啊，战争史迎来了拐点，过去说战争没有赢家，现在成了战争没有输家。胡鑫老师啊，恐怕也忘了啊，对以色列来说啊，他有第一次，他就有第二次，有第三次。这个美国的不好说啊，因为美国毕竟隔得远，他的选择余地还比较多，就是他可选项。以色列没有可选项，就是以色列是坚决不容属伊朗有核武器，就这个对吧？这一点恐怕是不能动摇的。那言下之意就是你伊朗你要搞核武器，以色列还得炸，就有第一次炸，那就有第二次、第三次，一直到炸的对吧？双方无法承受为止，对吧？伊朗还可以继续嘴硬呢，说我们的核设施完好无损，那你就等着第二轮轰炸吧。
那真正的叫授人以柄呢，为了自己啊一时的口舌之快，嘴硬，然后又挨人家一顿打，毒打，你说何苦呢？胡锡进老师啊，打心眼里是不相信伊朗的这个核设施被摧毁啊，他还相信伊斯兰革命卫队的说法，无非这个说法比较符合胡锡进老师的预期，所以他选择相信。但胡锡进老师忘了啊，如果越是伊斯兰革命卫队的说法，他越容易挨揍啊。接下来啊，这个美国和伊朗马上就要谈判。那伊朗一定会在协议里面承诺不再搞核武器，连这个民用的这个核技术啊都要限制。什么意思呢？也就是说啊，伊朗以后啊，你搞核电站，你那个原料你不能自己去浓缩，对吧？就是伊朗你不能有离心机，对吧？你不能有浓缩这个提炼铀原料的这个技术。你这个用于这个民用的这个核技术啊，你只能可以买核原料，对吧？这个美以之间这核协议一定会这么谈，也就是说，美国倒不至于说啊，不容许伊朗搞核电站，核电站你可以搞，但是你那个核电站的原料你得买，然后你还得定期接受，对吧？国际原子能机构的核查。国际原子能机构在伊朗要通行无阻，然后呢，对吧？美西方恐怕逐步的啊放开对伊朗的制裁，伊朗开始搞经济，不要再输出革命了，输出石油吧。也就是伊朗的发展道路啊要发生重大转变。以前是反美反以色列，让美国去死，让以色列去死，对吧？转变到搞经济上面来。如果还想着梦想搞核武器，那还得挨炸，对吧？胡锡进老师这些正能量啊，他们梦想着让伊朗当这个反美的桥头堡，当反美的这个先锋，这个恐怕啊要失望了。好，这期节目我们就聊到这里，感谢大家收看。如果喜欢我的节目，欢迎订阅转发，也可以在下方留言评论，谢谢大家。